而在今年，新北市石门中学也将转型为实验中学，从这个学期开始，在课程当中也规划了生态教育实验前导课程，包括户外的山林田野调查以及社区的探勘。在校园当中，他们也即将要打造两块菜园，让同学们能够体验种菜，而且对于生物跟生态有更深一层的认识。石门国中在110学年度开始将转型为实验中学，规划生态教育实验课程。从这学期开始，石门国中也为学生开启了前导课程，在校园中打造了两块的菜园。在生态老师的带领之下，学生从整地开始到种下地瓜苗，进行生态的探索与学习。因为我们110学年度石门国中要转型成为新北市第一所实验国民中学，那我们今天进行的生态教育实验课程就为我们的实验学校做一个示范的课程，先超前部署，让孩子呢透过今天的石农教育种地瓜，他们自己跟老师规划课程，那自主学习，从实作里面让孩子能够了解种地瓜的一个生命教育跟环境教育，那让孩子能够自主学习，产生他们对地瓜的一个认识，那能够以后我们也可以收成地瓜的时候，孩子可以自己去做餐点，然后让孩子能够对未来的职业的一个职业探索也有更加一层的认识。有一次和七中一起出去，然后那时候是去老梅迷宫还有富贵角灯塔，然后就是那时候是就是可以玩迷宫，然后也边学习就很有趣。那生态课都在上些什么？就譬如说什么昆虫、植物之类的啊，也会学那些就是我们石门在地的特色文化。我觉得对课堂最深刻的是就是找要种的土地跟松土。我最喜欢的是松土，因为可以在土里面发现一些小虫的生态。这学期的生态课程有山林、田野、海洋及社区文化的学习，学生们对于户外的踏查探索是相当有兴趣。此外，校内的石农教育课程，学生们也透过翻土整地，亲近校内的土壤，发现并认识了不少以往都没有注意到的生物。这石门国中的石农教育也算是第一次来开始实施，然后我们就是先从地瓜开始。因为这个季节的话，种地瓜的话也是刚好适合地瓜的季节。然后我们是像后面这一块园区啊，原本是都是杂草丛生，然后还有一些石头。经过七年级，他们两个班级，中班跟校班，然后一起把它整理出来，所以整理两块地。他们先做这个土壤的一些地方啊，我们有先做一些评估，评估之后再选定这两块地方来做试作这样。生态老师说，随着时序的不同，现在正好是种地瓜的季节，因此这几堂课要带着孩子种下地瓜，照顾地瓜，直到采收以及料理。未来随着气候变迁，还会有不同的作物种植，要让学生学习到四季变化与生态生物的转变，让孩子不但成为农事达人，更加对生物生态有更多的了解。记者平涵石门采访报道。